今天要跟大家开箱包裹。我今天要开箱两个包裹，一个是滑鼠，另外一个就是去年很红的 PS4 造型的悠游卡。我记得去年好像就是第一波售出 PS4 的悠游卡之后就很红嘛，然后一下就抢光了。那之后那个公司，我不知道是悠游卡公司还是 PS4 联名的某一间公司，他们又多出了几波预购。但是其实我下订单的时候，我没有发现预购时间竟然要这么久，就是去年预购要明年才拿得到，就是今年才拿得到。我那个时候就觉得说遥感造型的悠游卡也太可爱了吧，所以我就跟着大家一起去预购，就有点跟风的概念。我那个时候超开心，就是我竟然预购到了。我是去年的6月8号下订单的，然后我今年才拿得到，所以我是6月8号下订单，然后我今年拿到的时间是2月12号，中间隔了7、8、9、10、11、12，隔了8个月，超久的。那今天我们就一起来开箱这个小小的东西，让我要等八个月的悠游卡。其实我原本就有之前在用一个悠游卡，其实来的这个时间也刚好啊，因为我之前用的那个悠游卡已经有点坏掉了。这个是我旧的悠游卡，那虽然它看起来没什么，但是其实它这里已经断掉了，那我就没办法挂在钥匙上或是其他地方，那扁扁的这个一片很容易不见，所以后来我就把它装在这个里面，就是它体积比较大，让我出门会记得带，然后不会把这一片搞丢。优点应该就是它的体积很小吧，然后我平常的话就是会这样子，然后当作是我的悠游卡。哇，好可爱哦！而且它是好像是1:1的，我不知道它的那个摇杆能不能动。哇，好可爱哦！他说它会感应最佳感应位置，然后感应后会发光，是真的很可爱。好可爱哦，不枉费我等这么久。但它的价钱也没有到很贵啦，就是390，是可以接受的价钱。而且它连那个这一个吊饰都是全黑的耶。我知道虽然很多 YouTuber 都拍过开箱了，但还是想要再给大家看一次。它这个是可以动的吗？不能动，可是它就是软软的。那按键，有按键是可以按的。哦，上面也是可以按的。是没有声音啊，可是就是好可爱哦。然后感应后会发光，应该是这边会发光吧。好啦，收到是很开心啊，而且实体也长得很可爱，真的是再讲一次，不枉费我等了八个月。再来我要开箱的第二个东西是滑鼠。那为什么我会想要买滑鼠呢？的原因就是因为我之前用的滑鼠也是罗技他们家的滑鼠。我之前用的滑鼠是这一颗滑鼠，是很可爱的。我当初买它就是觉得它很可爱，因为它又是粉红色的，就小小一个，然后携带也很方便。如果要换上面这一个板的话是很 OK 的，它里面是长这样，就是滚轮，然后电池这边有一个 USB， 但是它其实是蓝牙的。我使用它大概1年多的时间，那我觉得它的第一个缺点就是如果没电的时候要换电池，因为我觉得要换电池真的是有点麻烦。现在不是都是充电的了吗？所以我们家电池就是没有很多，那如果没有电池的话我又要去 7 买，虽然 7 也很近啦，只是就觉得说还要再出门，不能直接充电就有点小麻烦。那第二个原因就是迫使我为什么想要换滑鼠的原因，就是因为它的设计，虽然它的设计很可爱，就是鹅卵石的造型，就跟它的英文，就是它的型号是一样的，叫做 Pebble M350， 就是这个型号。那虽然真的很可爱，可是它不太符合人体工学，因为我们用滑鼠的时候手是这样子鼓着嘛，所以这边它就是会空空的，用久了其实我觉得对于手来说是蛮酸的，所以我才想换滑鼠。而且前几天我又就是每天都剪片，我剪那个 Chinese New Year Vlog 的影片，所以就是这样子每天这样子握着，我就觉得我的手有点不舒服，很酸，所以我就想说投资一个比较好一点的滑鼠。这个滑鼠我记得也不贵，好像是600-700吧，我记得。那我觉得它的优点就是真的长得很可爱，我好像讲了很多次很可爱。那还有一个就是它可以客制化，就是这个板它可以就是换很多造型，他们官网有卖很多就是很可爱有图案的滑鼠的这个表面。对，我
刚刚讲说因为我过年每天都剪片，所以我想要换。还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罗技他们过年的时候有打折，所以我想说那就趁打折的时候入手另外一个比较好的花束。这个就是我的包裹，而且它很快就送到了。我真的觉得现在的电商真的是非常的发达，我是昨天的中午12点多下订单的，然后晚上8点就到了，我觉得超快的耶，真的是不得不佩服现在电商这么发达，然后这么快速的就送到货。里面有一个换货单跟明细，还有一个泡泡纸，再来就是罗技的滑鼠。我这次买的也是粉红色的，对，我真的很喜欢粉红色这个颜色，不知道跟这个一不一样，我等一下打开看。那我买的型号是 Anywhere 3。我对于滑鼠跟3C 用品其实没什么研究啦，但是我就是在滑脸书的时候刚好看到罗技他们在特价，其实有一部分的原因也是因为粉红色我才选择这个型号的。这个滑鼠的价钱原价是2990，然后特价是2690，就是便宜300块。那这一颗滑鼠标榜的是随心所欲随地办公哦，对，还有一件事情就是这一支影片不是业配，是我真的掏钱自己买的。再来另外一个原因我会买它，就是除了它特价还有它是粉红色，另外原因就是因为它是任何表面都可以用，他说可以在玻璃表面上或是桌上或者是床上这些都可以用，我觉得蛮方便的。因为我们现在有时候可能剪片剪累，或是你想要躺在床上或是在书桌上面的玻璃表面用，你都要垫一个滑鼠垫，就是比较不方便。那如果这一颗滑鼠可以改善这一个缺点的话，我是觉得还不错啦。再来就是它可以轻松的掌控，符合人体工学，贴合你的手型，就是我刚刚讲我前面那一个是平的，就是你手是会这样用滑鼠的，所以不太符合人体工学。当然那一颗是真的很轻便很可爱啦，但是它就是它的缺点。还有这一颗滑鼠是 USB 然后 Type-C 快速充电，就是它的续航能力是很强的，它是说你只需要充电1分钟就可以获得3个小时的使用电力。我是不知道啦，因为我还没有用过嘛，我今天就只是开箱。那我们现在就来开箱这一颗玫瑰粉的 Anywhere 3滑鼠。我是蛮期待的啦，希望它的颜色跟这个颜色很像。很可爱耶，颜色的话它是比较塑胶的感觉，然后这个也是塑胶，可是它是雾面的，这个就是一般的那种塑胶，这个是雾面的，不太一样。那它里面的话给了这样子，这个 USB 的可以放在电脑里面，如果没有要连蓝牙的话，也附了一条线，充电线，就是刚刚讲的，它充电是 USB 跟 Type-C 的头。哦，还有它按的时候是有声音的，跟这个无声的不太一样。但其实我对于滑鼠有没有声音，我是不太要求啦，因为我没有打游戏，所以我不会这样一直连续的按它。我最主要换这一颗滑鼠只是剪影片而已。那这种比较智能的滑鼠，就是它可以连蓝牙或是 USB 去跟你的电脑连线。你也可以轻松的换电脑，就是你可能用笔电或是用桌电，你就可以轻松的更换。不觉得每次撕这种都很疗愈吗？对，它可以轻松的换3台电脑，然后因为它后面有一个123，对，哦，它就是一个开关，然后 USB 它。这不知道算不算缺点，这样我会不会把 USB 这个连的弄不见啊？我觉得我很有可能会做这种事情。对，那这应该算它第一个小缺点，就是它没有合在一起。因为我上一个这个滑鼠是它 USB 这个是放在里面的，所以我永远不会搞丢。如果我没有搞丢我的滑鼠的话，我就不会搞丢 USB。可是这一个是分开耶，它好像。可以拆吗？不行哎、欸，
好，它不能拆开，那这个就算小缺点了，因为我真的很怕我会把它弄不见。哦，它滚轮是滑得很顺的，然后这边有一个按钮，然后这里有一个它的品牌 logo， 然后充电的话是从前面充电，这边是 Type-C 的头，这边有两个按键，好像可以自己设定，好像是可以自己设定，可是他也没有给我说明书，说明书应该就是后面这个。对啦，他旁边是可以自己设定功能或是跨电脑的控制，我到时候使用过后再跟大家分享我的心得跟使用状况好了。但目前第一印象是还不错的啦，但是如果我现在有了这两个滑鼠嘛，如果剪片或者是在家的话，我可能就会用这一颗，就是比较符合人体工学的，就是这样子的。然后它这边有两个凹进去的地方，你手可以这样放着，就是你的食指跟你的大拇指，对。然后出门的话，我应该就会带这一颗小的，因为我还是比较习惯用滑鼠去操控我的电脑，所以这两个我应该都会使用到，就是不会因为买了这一颗之后，这一个就不用到，因为两个真的都很可爱，但其实这个还是比较可爱一点，可能是造型吧。那颜色上面是真的蛮像的，一点点不一样啦，但还是蛮像的。就我刚刚讲，这个是雾面的。那我最后跟大家 update 一下，就是我相机掉汤里面的后续状况。我是昨天初六的时候，因为大部分店家都是初六开工嘛，我就把我的相机拿去维修的地方。我是在士林的相机网买我那一台 ZV-1， 就是 Sony 的 ZV-1。我有看我的保固单，虽然我买相机是在一年以内，就是有保固里面，可是因为保固不含就是进水或者是一些人为的，但我觉得进水跟进油汤应该是差不多的，所以我觉得说这应该会收一些人为的维修费用。不过我昨天去问的时候，士林的相机网他们是说，他们只是中间的媒介，就是顾客跟维修部的媒介，他们会再把相机送回巴德路上面的 Sony 去维修，就是他们的维修部，然后请他们师傅就是确认说哪里有问题，然后可不可以修，然后报价之后才会再由士林的相机网再通知我，那我再决定说要修还是不修。那通常师傅去检查相机的这个工作时间大概是一周，只不过他们说因为现在过完年就是量件蛮大的，所以可能会超过一周。其实我到现在还没有确定说我的维修费用超过多少就决定不修，要买一台新的相机，但是反正还有一个礼拜吧，大概至少有一个礼拜的时间让我想想看我到底要修还是不修。对，可能还要再想一下，因为毕竟一台相机 ZV-1 也要20000多块，那如果我觉得可能超过10000块我就不会想要修了。而且我昨天去的时候有听他们说，就是之前有一些客人是相机进水，然后修好了之后过几个月那些零件又坏掉了。那再加上说我今年如果暑假要去美国念书的话，我一定会把我相机带去，那我相机如果在国外坏掉的话，我会整个人很崩溃，所以我应该会再考虑说我到底是要维修还是要买一台新的。那买新的我应该还是会考虑重新再买一台 ZV-1 吧，我现在是这样想啦，或者是说是买 Sony 的其他，因为 Sony 跟 Canon 的话我是不考虑 Canon。 Sony 跟 Canon 的话，我当初选择 Sony 的原因是因为我喜欢 Sony 的色温还有它的显色程度跟感光的程度，就两台相机比较的话，我会选择 Sony， 就我比较喜欢 Sony 的画面拍出来的感觉啦，还有颜色色调这些我都比较喜欢，所以如果真的要换相机的话，我是还是会考虑 Sony。 那 Sony 相机的其他型号如果我真的要换的话，我应该还要再去研究看看，因为我刚刚讲了我对于 3C 真的是不是太熟，那之后如果要换相机或是要修相机都会再跟大家 update。 最后如果大家有任何问题想要讨论的，又或是想要看什么主题类型的影片，都可以在下面留言区跟我讲哦。拜拜。